She is known for playing the valiant, heroic, and brave warrior Hua Mulan, as well as the laid-back concubine Yang in the dance drama Du Fu. We're talking, of course, about Hao Ruoqi, one of China's most popular female dancers of the post-90s generation. The 30-year-old is a dancer at the China National Opera and a dance drama theater. In 2017, Hao Ruoqi starred in the lead role of the historical dance drama named after the Chinese warrior Hua Mulan. 每个人的心中都会有一个花木兰。 从古至今，她的这个巾帼英雄的人物，然后一直流传到现在，然后传递了女性的力量。我只是很幸运的用了我自己的一个舞蹈职业的这样的一个方式，散发能量吧。对。那你作为新生代的演员，这么一个传统的舞剧当中，你对于这个人物的理解是什么？我更多的觉得木兰，她。 不仅仅只是刚强的一面，她是一个特别有大爱，然后特别有智慧，特别能够包容一切的这样的一个女性。可能我跟我原来当过兵一样，就是女军人，就是部队的这种情怀特别有。其实当时开始排练《花木兰》这个舞剧的时候，我听说并不是很顺利，那你是如何去突破自己来塑造这个人物的呢？我的性格是平时不会有太多忧伤的那种性格，然后就把。 排这个花木兰，把我排到每天晚上自己回酒店要哭，就是去发泄。就当时回到房间里就说啊，我然后我会就立了一个，当时想，我要是跳完花木兰，我这辈子不想跳舞了。就当时是有那样的压力，但是其实成长也是在这个时候来的，它是需要花时间的。就是我相信，就根据这个人物再贴切，我也还是得要去。 细腻的去掌握他这个人物的所有，就你才能，你只有细腻到极致，你才可以，被大家看到。这部剧当中其实你还是有一些武戏的，对你来说有难度吗？当时就是专门请了专业的武术指导来的，是真正学了拳的，跟那个将军就是我的搭档，是有一套将近5分钟的打戏，那套是特别累的，就纯把武术的动作素材给到舞蹈里，然后我们进行舞蹈和武术的融合。真枪实来的，有剑有长枪。 难，因为舞蹈它是气息是柔美的，那个武术它就是短平快，必须得快，然后全是核心力量，所以对于女孩子来说，其实你想没有劲儿就是打不出去那个拳，然后你还要速度快，然后你还要给到那个形都要很像，所以它又要跟舞蹈融合。当时练那个打的时候，身上好多的那个青啊什么的，其实是很难很有挑战的。 The production won the prestigious China Lotus Award and has received accolades from audiences across the nation, taking to the stage close to 100 times. 是非常非常科技现代融合，它有一个里转台和一个外转台，就是在表达剧情的时候，其实它是有时空交错的，它会在现场看的时候，会让你有那种像在电影里的感觉一样，是融合在一起的，所以其实是很精彩的。 海外的观众的反响是怎么样的？在墨西哥，然后它的一个艺术节，然后投放出我们的舞剧的推送。这个题材它是非常国际的，国外迪士尼也对这个人物是家喻户晓，反响特别好。我看那个公交车、汽车上全是我们这个我们舞剧的这个大海报。国内演的时候巡演，有很多外国的观众看了之后就迟迟不走。 就中国，我们不是有那个签售嘛，就一直在那儿等着，然后就能够感受到他是看得懂的，而且是有共鸣的，就觉得非常非常的荣幸。然后我还能去用舞蹈的方式去把它演绎。 在花木兰的造型上面，主创人员对这个角色有什么样的一种构思呢？就是他虽然是。 一个表现男儿身的这种英气的一面，但是其实在化妆上还是要化的女性一点的，就不能太硬了。毕竟她是一个女人，在台上呈现的时候还是要美一点，所以说就是要。
又要有英气的这个，就是它是刚柔并济。哎，对对对，刚柔并济，在化妆上肯定也是这样的。就刚才突然一下，就我刚才那一下就什么闪，就还有这点，只有这点。哎，你要不要让他们把节目你往后调调？哦，那些动作是必须得改了。嗯，就临时改一下那种。哦，我去后台了。我刚看你在台上，虽然你是受伤了，但是完全看不出来你有伤痛在身上，我都替你捏一把汗，但是我觉得你还是在努力让自己最完美的一面呈现给观众，确实也做到了，心惊胆战的，只要今天是个意外，老伤啊，心伤都有。嗯，刚才也特别怕自己，那瞬间我是真的动不了了，我就特别害怕我上不去场，就身上都凉了，都属于是害怕我就是比如说有很多观众是专门比如说想来看我的，然后我没有拼尽全力的去给他们展现好，然后或者就是我们，哎，就是我觉得大多数的舞者在台上肯定因为平时的训练那么苦，就是为了台上这么几分钟的亮相，然后就是很想展现好的嘛，刚才在侧台一直在祈祷，然后调整自己，然后自己还有点想，我跳的可是花木兰啊，就是总有一股精神的那个支撑。角色跳了这么多年，其实是反而是他给我生活当中也好，都带来了很多能量。In 2016, Hao performed the lead role of the elegant Yang Guifei in the dance drama Du Fu. This classical story set in the times of the Han and Tang dynasties, for a while became a hot search topic online and garnered more than 1 billion hits on social media. 丽人行呢也是杜甫笔下的一首，它是有一首诗的，长安水边多有丽人，其实就是杜甫他一个人笔下的唐朝。其实丽人行的整个编排我感觉编导是融入了现代的东西，包括一些汉唐舞的属于宫廷舞蹈的形式。我在演绎的时候其实内心上虽然他是一个贵妃，但在表达跳的时候我其实是在演更大的人物，比如说武则天啊等等，就是内心要想的，我不是说我演妃然后我就表现的美和媚就行了，其实内心它就是承载着更大的那种人物情怀。我每天当时是除了跳动作的技术以外，就是拿找这个人物状态其实是非常非常是下功夫的。你看到那个起身然后落一个眼神回去怎么的，这种回眸是抬多少，然后留多少，其实我是要下去，这个细节是要找很多很多的。就我自己在演绎的时候，就已经不是说在挑动作了，是更怎么样的去把这个人物演得更活，然后更让大家去感受到人物里的贵妃吧。任何好的作品和看到美的，然后和经典的，就是一定是方方面面都是花了时间去来，就是揣摩，然后和下功夫的，其实。因为这个贵妃是他整部剧我只跳了八分钟，我这八分钟跳下来的时候我的脚抽筋，但是你看我使的是内功，可能看着我很淡定，但是我每一个地方其实他都在肌肉上是在使劲的，那时候就觉得跳这个舞蹈压力特别大。就当时是要有三四个人帮我一起来把它顶上，然后每次这个卸这个的时候我的头发都要掉好多，因为前面很慢，你看到都是那种很懒得起来，每次跳完就是这个脖子都会特别疼，因为他那个头是重的拽的，我看着很美，但是其实过程当中是很痛苦的。
你怎么看现在这个中国的古风舞在年轻人当中盛行这个现象？慢慢慢慢，我们的文化自信就越来越强大，然后甚至自己穿着古装就出来了。我是觉得是一件特别特别感到自豪的一件事情。这个职业是非常难的，因为它需要天生的条件就要有，然后你还要有机会，就机遇也很重要啊，然后还有坚持。现在想想真的是挺难的，好就好在我很幸运，我的努力和机遇都碰在了一起。现在你的优秀和天赋已经被大家看到了，未来努力发展的方向是什么？舞蹈这个职业会去坚持和坚守，又是一个中国人，然后又是一个舞者，然后又去讲我用我的方式，然后又去讲这个我们的中国历史的人物，那一定是一个非常非常自豪和骄傲的一个事，然后出更多的艺术作品，然后让大家看到。Caroline Wu, CGTN, Beijing.